兄弟们，这个古井已经被我们抽干了，现在看一下还有多少。这下面是软的，不敢进去啊，也不知道下面是什么情况。这个古井有1000多年的历史了。哇，这么有鱼！哇，这古井特别大，终于被我们抽干了。现在咱们看一下石头边上有没有什么鱼货。在这个巨石下面发现了一条鳝鱼，这条鳝鱼都老黄了。咱们稍后开启精彩的直播。